东河大风吹，吹出在地的异国人文风情，让我们的心随着海浪漂浮到东河的每个角落吧。在太平洋与都兰山的环抱中，孕育着都兰丰厚的阿美族山海文化，也吸引含公路上各式各样南来北往的旅人停留驻足，一起跟着我的视角来探探这个让旅人生活在这片土地上的人深深爱上的逐梦国度吧。